再来关注持续2天的美国暴风雪，目前交通仍然混乱。周六小半天内就有近1300架的航班延误取消。根据航班追踪网站 FlightAware 记录，周六当天仅截至早晨，有超过650架航班延误，至少600架取消，其中纽约3大主要机场最严重。前一天有8500架延误和1700架航班被取消。冰雪压垮树木和电线。根据电力追踪网站 PowerOutage.us 统计，密歇根州超过3万户停电。截至周六，超过2300万人受到暴风雪影响。纽约州州长霍楚周五下午宣布进入紧急状态。气象局预测，从纽约长岛延长到康乃狄克州，降雪量可能达到8到12英寸。对此，纽约已经充分准备多日，另有额外人员待命应对风暴。从周五起就全面展开，包括道路撒盐、准备铲雪车、提前关闭渡轮服务。